打造乡间失智友善网络，失智者权威曹爸医病也医心，顾患者也顾高压照顾者。因为失智老人很快乐啊，就重点在照顾，所以照顾你必须要了解家人的心态。深入偏乡 ，Uber Doctor 吴峰华把医疗送进患者家。啊，你觉得说，哎呦，都在招来招去，就辛苦。事情只要就要去做，就要把它做得快乐。当天在降临，多数人想了怎么下山，却有人搏命上山。坐车的时候，因为也是下坡，所以就滑，是那个时候是真的是差一点。如果没有那个电线杆哦。年轻医师泰雅族子弟杨耀山义无反顾守护部落，真的可以就是服务自己的原乡，我觉得这个部分是我的支撑力啊。救人信念发挥到极致是一种浪漫，他们是浪漫医师 Dr. Taiwan， 请锁定本周末晚间《镜新闻》调查报告。